我们的身体不是我们自己的身体，我们是基督身体上的肢体，并且我们的身体是圣灵的殿，并且在任何事上我们有这样的感觉的时候，我们就不受他的辖制。对，好，那我就交通到这里。希望啊，这些点在其实，在我们的生活上都有非常多可以应用的。对，那我们不仅是读过去，在我们的生活中，我们需要常常想到这些事情。想到我们需要吃基督。对，我们需要不要求自己合法的权益。我们需要了解我们的身体是基督身体上的肢体，这样就使我们能够脱离这些难处。好，现在我们还有一些时间，我们请弟兄姊妹都站起来，和你身旁的弟兄姊妹三个一组，我们能够分享我们这周所进入的内容，最好是分享你实际的经历。